四个成年人玩捉迷藏，只要不被找到，就能得到10万美金。游戏的规则很简单，四位隐藏者身穿各种颜色的紧身衣，绝对不能躲起来，只能隐藏在明处。小兰首先冲了出去，很快就瞄准了目标，整个人直接趴在了一辆蓝色的汽车上面。因为身躯太大了，小兰完全没有意识到伸出去的两只脚早就已经暴露了。小哥笑出了猪叫，让他赶紧换个地方。他一路小跑着来到了天台，他认为天空是蓝色的，企图把自己伪装成天空的一角。看着小兰沐浴在阳光下，在天台上自信放光芒的样子，小哥再次笑出了猪叫，这也太明显了。接着轮到小红出发了，他戴上面罩冲出了门外，在外面里溜达一圈。身为大红色，他就像一道光一样夺目，不管躲在哪里都十分明显。他想伪装成滑梯，可是有点明显，只能再次寻找能伪装的地方。接着又看上了一辆红色小汽车，他试图趴在旁边蒙混过关，但是他的身躯太过庞大，根本与这小小的车子完全不符合，他只能退而求其次，干脆坐在了车里。小红也藏好了，这下轮到小白了，他感觉自己藏身挺容易的，只要有白墙的地方都可以，比如他现在站的这个位置就很巴适了。小哥瞬间无语了，这么明显是当大家看不见吗？小白挑来挑去，最后决定就隐身在门口的白墙上，一边摆造型一边问。小哥告诉他，这波伪装太绝了，完全看不出来他是个人。三名隐藏者都已经藏好，现在还剩下小绿了。小绿刚一出门就一头扎进了草地里，小绿完全没有意识到自己的荧光绿和草地的颜色根本不一样，普通的绿色很难超越它。讲真的，是个人都能发现它，小绿只能再次寻找能伪装的地方。在树林里窜了一大圈后，小绿决定爬上树上碰碰运气，充当一只孤傲的树枝，但还是很明显。他忽然想起楼上有间房子，里面全是绿色的壁纸，他紧紧挨着壁纸。这时天台上的小兰突然跑了下来，表示快要被太阳晒得融化了，于是一头扎进游泳池里，刚好泳池也是蓝色的，小兰当即拍板就藏在泳池里。四个人终于藏好了，接下来该寻找者红发姐出场。如果红发姐能在5分钟内找到四个隐藏者，那么她就能获得10万美金。如果在5分钟之内找不到他们，那么10万美金就会归四位隐藏者所有。计时开始，红发姐就直接从门口窜了出去，径直从小白的身边走过，一点都没有发现她。接着又经过泳池，也没有发现藏在水底的小兰。经过车子时，一眼就看见车座上的小红，就这样小红就被淘汰了。红发姐围着后花园仔细地转了一圈，等她再次回到泳池的时候，发现水中的小兰。如今只剩下小白和小绿还没被找到，红发姐姐突然想到了楼上的房间，二话不说一路小跑上楼，结果还真发现了小绿。四个人中只剩下小白还没有找到，红发姐所剩时间不多，如果找不到小白，那她即将到手的10万美金就真的废了。她使劲回忆着公园里什么东西是白色的，突然一激灵朝楼下跑去。来到门边，红发姐看见一只小狗在墙边撒尿，走近一看才发现原来那是小白，可惜5分钟早已经到了。红发姐挑战失败，小白因为是最后一个被找到，小白得到了10万美金。如果是你，你会躲藏在哪里呢？